可恶，你已经买了，你已经买了，那你就不要买到中年性最佳特惠组合哎、欸啊！离开就伤心，离开就伤心，你在干嘛？别太过来，为什么买的那么早？一小时内不是太要了，小时我马上去，快去排，快快快快！真的很亏，交交交。好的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丑。来当有钱人，万元购物挑战赛。没错，我们要当有钱人。还记得之前拍过几部都是爆满型，是爆满型。这次又有厂商来找我们，要我们来这边消费。我们来到信义区，有没有一种贵妇的气息？优雅起来。今天我们被邀请来这边购物，就我们然后分成两组，一组10000块，让我们去消费。那我们今天有个竞赛啊，就是说两组呢都要去买美妆保养品，限时一小时，谁能够买到原价扣掉特价，加上现在周年庆的满减送吧，谁最后得到的回馈最多？他就是胜家，没有现金，没有赢家奖品吗？赢家就是说星光三月会额外送给那一组10000块的礼券，10000块，免费拿到东西，我们可以分吗？等一下跟我的工作人员，如果中的话就我们平分，好不好？我也没有工作人员，我没有睡，那我们要加油，你们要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是打工过了，我们现在好了，这次有没有信心啦？好啊，那我们准备出发喽，万元购物挑战赛 ，Go！需要多一点，我们快去排，快去排，快快快快！你逛哪一柜？你们策略是什么？怎么办？就跟柜姐广告词，就跟他说，现在最优惠是什么？对，因为他们才知道最推。然后如果是挑不喜欢的客人，他就很多不会跟你说买贵，你跟他拜托拜托，他就会告诉我们特价是什么。好啦，我们第一站好不好？很明显的吧，就是在这边。拜托拜托，告诉我优惠的友情牌。周年庆都有很多隐藏版的那种，他要是不讲，你可能会不知道。送的少量算不算我的回馈？算算，有价值的都算。直接把他那个打开那个柜子，然后拿走。超有名的。台湾只有一柜的这个，快快快快，这个很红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跟你讲，我在网络上就是看这个，我已经笑想它非常贵妇品牌，贵妇品牌适合我们这种高级的人，人贵妇。很心动，很心动，真的是。他真的会买，他真的会买。那再多比较一下。好了，怎么办？是要买吗？加入购物车，我们再来结账。他哪一天最优惠，我们再去。不然就兰蔻好了。哎，兰蔻，我们的好伙伴，我的兰蔻味有够香的。要买吗？我们的老朋友，来，而且你用完了。我已经买了啦，可恶。你已经买了。那你就不要买到周年庆最佳特惠组合哎。离开就伤心，离开就伤心。在干嘛？不要太过来。为什么买的那么早？刚刚玩贵妇感觉怎么样？这我们没有买，我们忍住了。为什么没有买？要多比较，我们要每个都要试试看，找到最适合我们自己的。我们想说这样 make 看看，有一个气垫粉笔很厉害。这边，新的气垫这一颗，我有收到一个公关，它已经有了，好用到不行，我没有，我已经要没有了，要用完了。那颗厂商，完了，那颗厂商，他是不是烧香？那颗厂商。它遮瑕力超好的，厂商麻烦借给我刷子，谢谢。你皮肤看起来超好。我跟大家推一下这个，我是664啦，这个色号。我是764。哎，他们家都有了，你们决定好像买什么了？贵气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现在周年庆最优惠、最划算的套组是什么？你等我一下，我来给你。好，找到消息。贵姐是在。这个是我们卖最好的哦，卸妆油，它很棒。大概这一整套的话才7折多，然后还送一瓶洗脸。送洗脸的，那就这一组好了。那你决定的事情好快，我们果然是脑波弱组哎。小无卡的，然后在哪里逛着，在那边伤脑筋的。其实我们有一个秘密武器，什么秘密武器？我跟你说，没有人知道。我也想知道。头小力悠悠跟盛宇他们应该现在就在那狂算，我猜他们应该是跟慧姐刮钢筋。拜托拜托，告诉我优惠。问慧姐为什么这么划算？下载个 APP 叫做 SKM Pay， 你想要什么商品？我们早就看好了，在家里就可以直接看。你们早就看好了。周年庆人这么多，你这边挤来挤去挤来挤去，慧姐哪有时间鸟你呀？对，有些还是上面会再多送东西给你们。多送 ？My God， 连那个赠品都算成价值，所以看谁赚最多。哦，赠品也算进去，定了好不好？你们赢定了。我们第一个那个兰蔻已经买好。好的，精英修护组合，老朋友一定要买。兰蔻，对不对？赢了啦！你们想要赢更多吗？哎，干嘛？我看到了，这什么 ？DM 给你们，是 DM。我的红笔给我拿出来，就会这样圈啊！哦，我妈都这样子，圈起来遮脚。小梅有，小梅有。哎，我对这个有兴趣。之前不是
有，这个很好用，跟他们家也是友好。一直推荐很多东西。我最喜欢这种保湿的东西。两万块的扣打的部分。一组一万，没有啊，赢了不是还有再一万？奖金不是我一万，我的、啊。对，对对对，你们已经练入自己的，是不是？好吗，珊珊？拜托，这个就先赢一半。先记得分我喽。说年轻的话也有升级过大罐的，大罐的，然后这样好像没有省很多。不重，小姐，不是，贵姐。有没有最省的那种？我要赢，我们现在在竞赛，差价最高就是哪一个？封面，它一定是省最多的，而且我们还要买赠送版，累积上去，可能就省8000了吧？乱推一通，我数学又不对。因为我都在 APP 上订好了，所以我们等下要去哪里逛一逛。我们来这里是放松的逛街，对，谁跟你在那边竞争啊？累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去哪？我这边 S11看一下好了，跨馆。他们自己在这边过街老鼠，在那边转。哎、欸，我们真的直接出来耶！我们现在要去 A11 看一下有什么可爱的景点。欸他们现在还在里面，要加油，精神对话哈！一二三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要跟他合照。有你们是在？我确定熊大愿意跟你们这样拍吗 ？Oh my god! Oh my god!好好，好可爱哦、喔，这超可爱的。啊，不是你在逛什么？哎、欸，这买了，我们买到最省的，谢谢。那我们要去下一柜，下一柜想去哪里？突然觉得我们好像悠悠哉哉。这个好好逛。好啊，逛一些自己想要的。你们真的逛起来耶？要逛起来啊，因为我们已经要。我现在要去楼上玩头来，让他们知道说我们一小时可以充足利用。天哪 ！OMG， 太可爱了吧！啊，这边投篮你知道吗？而且之前周董啊这边打卡。哦，真假的？这个周董。真的吗？这样子哦。哎，这边很好拍耶，这边是完美圣地耶。我已经准备好。我们来试一下这边，这条线敢不敢？这是5分吧？对，太远了。太远了吧？卡特。哦，你有打到板，不错哦。他这样随便乱丢也可以送，浪费我天分，你有天分。然后这什么？打招打招。我说刷毛好细，好赞哦，扫去。雅诗兰黛该买吧？看到他们。他的那个小棕瓶啊，我还没有试用过。身为一个保养大帝，我说你，两个互相推辞是怎样？其实我们现在要跨栋了，我们很忙哎，去小放松一下。好的，喝个东西。哦，这个妆也太漂亮了吧！我跟你讲，它真的好美哦，先品了啦，等不及了啦。欸、真的很厉害哎，这个乌龙茶味，你那个绝对没有这个好喝，这个真的超好喝。你喝完你一定会后悔，怎么办？不好喝哦，这个好好喝。哎、欸，小棕瓶，我今天就是锁定目标了。来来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它是蛮稠的呢，我还是有得到回馈。那我就要买这个，麻烦。太舒服了吧？你们这有点太惬意。只有你会加水小棕瓶。哦，是吗？兰蔻真的很划算，兰蔻已经直接列入我们购买名单。盛源前几天才买兰蔻，他买贵了，他买贵了，他没有在周年庆买，他买1万多块。生气了，是我们的老朋友，好不好？终于买就划算，然后趁在 APP 订的话会再送一个小东西，这太好回馈。交交交！他怎么在网上订我们周年庆的组合？请问现在可以取货吗？没有，他拿很多小样给我们，因为这是我们的朋友，我们可以打折吗？好，哇！我们现在就会跟他们一决胜负，因为时间已经到了。一小时到了，看你们满头大汗的，看一下我这一袋，那气势压力全场哇！你们昨天袋子比较大，这个特惠组合，我们是买那个水池，这种小样啊。对，这样说，我就是一个比较精打细算的人，全部都记下来，不记下来。对啊，我是想说压垮你。不可能，多少钱？大声说。哦，加上小样的话，应该有就是8000吧，大概是4500块左右，10000。5000哎！只要用 SKM Pay 上面有一些优惠，多送小样。你说 APP 上面的比较优惠，对，慧姐不会跟你说，他送我们这么多 ，Oh my god！ 你这不能算吧？这个价值， oh、这个价值大概20块。算了，这个好大包，我有点怕。精华凝霜，我们买一送七，这超划算，真的。送的，周年庆送的。那我要再买一罐，因为我用完了。还有小的樱花礼物。总花费1084，我们价值18000多块。对对，裁判他超过10000块。哎，对啊，没错。可是我们省8000多块。可是你们破坏游戏规则，归零吧。想要一目了然所有的优惠资讯吗？赶快下载 SKM Pay， 让你把所有商品一目了然，优惠都在里面哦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停车折抵、店内导航，还有美食的订后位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一定要下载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是靠着 SKM Pay 获胜的。所以我们得到的10000块就平分，好不好？大家就握手言和了啦。毕竟有点小犯规矩。对，所以我们有点理亏。换员工挑战赛，等你。